这位小鱼王太惨了，想好好的钓个鱼，却被一条深海巨物给钓了。他拼尽了全力都无法将巨物拖上船，那么他能成功拿下这条巨物吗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这里是菲律宾小鱼王的海钓现场，他一边把头埋进海水仔细观察，一边用力抖动手中的鱼线，吸引鱼儿过来抢食。因为只有用如此怪异的钓法，才能钓到今天的目标鱼。你看，就在说话间，就有鱼中钩了。他赶紧站起身来，接着就一顿猛拉鱼线。如此怪异的钓法，究竟能钓到什么鱼呢？随着鱼线慢慢收回，一条大几斤的墨鱼直接被他拉出水面，对方还在不停地喷水，想要挣脱出去。然而怪异的鱼钩却牢牢地勾住了他的储蓄，好不容易才将墨鱼拉上渔船。小鱼王赶紧摘下了鱼钩，抓起这条巨物，直接就扔进了船舱里。就这样简单，今天的第一条收获就到手了。为了防止墨鱼挂了，他赶紧拧开了货舱的盖子，让海水灌了进来，把墨鱼养了起来。然而这条大墨鱼在下一条面前就是小巫见大巫。接着小钓王如法炮制，直接将虾形诱饵抛进大海，放出了今天的第二钓。他一边趴在帆板上紧盯水下的情况，一边逗动诱饵吸引墨鱼过来抢食。突然他猛地一提鱼线，然后直接站起身来，猛地往回收线。而这一次他却拉得非常吃力，好不容易拉回的渔获，一个挣扎又冲了回去。经过几轮拉锯战，一条巨大的墨鱼直接被拖了回来。看到如此大的墨鱼，小鱼王也有点怵的，不知道该如何下手。最后鼓起勇气想要抱上帆板，力量却有些不够，尝试了好几次才将这条巨物翻上了帆板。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！快看这条墨鱼，它的个头甚至比小鱼王都大上一圈，小鱼王需要用尽全力才能将它拖起来。随着第二条巨物入舱，第一条墨鱼在他的面前瞬间就成了孙子。他赶紧将这条巨物摘下鱼钩，再次戴上护目镜，迅速抛出第三钓，因为他发现海里还有很多巨物等着他去钓。你看他连续抖动一线，刚抖几下，又一条墨鱼中招了。只要有鱼中招，他立马站起身来，接着就是一顿猛拉。而这第三钓也没有让我们失望，直接拉回一条脸盆大的墨鱼。看到如此新鲜的墨鱼被拉出水面，大家有什么想法呢？真想亲自去体验一把，一定非常的过瘾。随着第三条巨物上岸，今天他的收获直接突破了1000元大关，而这些渔获仅仅是今天钓鱼的开胃菜。接下来小钓王开启了一波疯狂的收割模式，一条接着一条，从未间断。在1个小时的时间里，他连续拉回了10几条墨鱼，而且这些墨鱼每一条都有大几斤，有些特别大的甚至超过了10几斤。如此好的鱼情也把小钓王忙得不可开交。你别看小钓王的身体单薄，但在钓鱼时，小小的身体里竟迸发出惊人的力量。虽然每一条鱼上岸都让他使出了吃奶的力气，但看到如此好的收获，他却有用不完的力气。我们一起来体验一次他钓墨鱼的全过程吧。最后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天的收获，整整搞到一船舱墨鱼，很难相信这一舱渔获是小鱼王1个小时的收获。在羡慕菲律宾渔业资源好的同时，也希望他们能卖一个好价钱。视频好看点个赞，我们明天接着干。